让我们恭喜丰荣国小林姿君同学。我们国政府庆祝今年儿童节，今天隆重进行模范儿童和幼童的表演活动。这种的模范儿童和模范幼童拢总有675位。馆长李进勇以亲自颁奖鼓励。这种的孩童有功课优良学生，也有行为杰出的小朋友。今天咱表扬这个模范的儿童以及模范的幼儿哈，那我们的小朋友们都展现了非常好的一个功课的表现、行为的表现，有些在孝行方面呢是非常的感人哈。我们利用这个机会来公开的表扬，除了肯定他们的表现之外，也要感谢老师的辛辛苦苦的一个教导，那家长的一个呵护哈。馆长，你这样主持馆长以来，对孩童的健康成长以及品德观念相当重视。最近除了实行免费零孤零的政策以外，也扩大举办今年儿童节的庆祝活动，表扬模范儿童，也安排一项乐活童年的节目，欢迎家长带小朋友前往参观60个景点，从事旅游学习的活动。我们同时也特别安排了从4月3号到4月19号，有17天的时间。我们希望我们的家长带着小朋友们能够到各景点去走一走哈，为了鼓励啊大人跟小孩从事户外的一个学习，所以我们也在5月7号要举办摸彩，你只要到任何一个啊两个点呢啊有这个戳章盖了在学习卡上，我们就可以参加抽奖啊，希望所有的家长带着小朋友能够到户外去走一走，我们给我们的下一代更好的一个环境。在2点外钟的颁奖过程中，馆教处也安排第十国小和新兴国小的乐团在现场演奏音乐，增添活动的隆重气氛。记者尤明伟采访报道。